看着挤这道口。大家好啊，今天来赶大集，咱们主要来看看这个海鲜的价格啊，因为要过年了嘛，看看年底这个海鲜价格都啥样的。这是什么鱼？凤尾，这怎么卖的？多少钱呢？这黄花鱼怎么卖？啊？那个十八。这大呀，这大多少钱？13啊，哎呦这大，俺那大鲅鱼多少钱？是鲅鱼哈，那一个能有几斤？八九斤啊，这怎么卖去？35。这怎么卖的鱼？哎呀，你那养的啊？这怎么卖？是，我们这是真的花的鱼啊，好鱼吃。海螺多少？海螺多少钱？25。50块钱吧，我给你捡点大的吧。哪个？三斤多点的。40的，这个虾怎么卖的？这30，活的啊。活的。给你转一盘，你哎，鳕鱼怎么卖？哎，这个8块，这样带头6块。哎，锅巴肘8块。一盘35元。那大的多少钱？大的15，这边有人。鲈鱼，7500嘞，那不错。你这个大虾怎么卖的？35买3斤呗，好吧。这个到底大呀？这到底怎么卖？这大了，20啊。一条嫩多重合不合？一斤6、7两，8点2斤。